随着东风的到来，眉梢的雪悄悄无踪，要迎接的就是立春啦。立春作为24节气中的开端，不仅意味着春天的温暖和生长，还标志着新的循环开始，是万物复苏、春意盎然的好时光。对吃货们来说，春天简直就是品尝新鲜食材的最佳时机。别忘了立春吃3样，福气进家门的说法。今天就来盘点一下这3样代表的美味与意义。第1样，春饼。春饼是一道深受欢迎的美食，它还能卷住你对春天的美好期待。春饼又名荷叶饼，用来包裹蔬菜或家常小菜，寓意着有头有尾，代表着吉利的祝愿。每一口咬下去，都像是迎接春天的到来。一道简单的京酱肉丝卷春饼，你只需准备饺子皮、猪里脊、胡萝卜和黄瓜，一层层包裹好，轻轻一卷，鲜香扑鼻，幸福感满满。第2样，春卷。提到立春，怎能不说春卷？这道小吃的历史可是源远流长，象征五谷丰登和生活富裕。春卷通常用时令蔬菜做馅，口感酥脆，馅心鲜美，一口一个，真是让人停不下来。准备红萝卜、绿豆芽、猪肉、韭菜，迅速炒熟后包裹在薄皮里，油炸至金黄酥脆。这个春天宛如一场味蕾的盛宴。第3样，萝卜。在北方，立春这天可少不了咬春，而萝卜作为最具代表性的食材，自然受到了大家的青睐。咬一口清脆的萝卜，不仅能驱赶春困，还寓意着精神抖擞，整年活力无限。而萝卜的别名菜头根助彩头谐音，为家人带来一个好的开始。在这个节气，做个萝卜烧肉，搭配五花肉，酱香四溢，美味无比，简直是春日的绝配。立春不仅是季节的变化，更是饮食上的大餐。吃春饼、春卷和萝卜，不仅填饱了肚子，还能带来好运哦。来和家人一起分享这份特别的滋味吧，迎接充满希望的春天。